在努力。看一个阿桑，那个玫瑰花，就剩最一支啊，我来甲买落来，我较早就去休过去。你这个已婚的查甫人，讲白菜干那脸不红气不喘，不怪人会讲哦，男人不坏，女人不爱，就是这句名言哦，甲恁这查甫人想歹去。我讲白菜，真过来。初恋情人。我讲的是这类玫瑰花的品种叫做初恋情人，是在伫店内底才买有的。一般伫路尾买到的是另外一种品种，叫做卡罗拉。好，我承认，这类花我伫花店买啦。我想讲要送你花，就编一个故事，互你收到花的时阵会感动啊。倒一个查某囡仔收到花袂欢喜，你哪会要编一个故事来我听？因为我想要互你欢喜。嗯哼。问题我想讲，你已经要放弃我，袂搁交联络啊。结果你最近家己主动要叫我，要甲我见面，我就想讲我的机会搁来啊，所以我一定要好好把握，甲你这蕊花挽来，留伫我身躯边。恁查甫人就是安尼啦，看到花那水，就想要挽落来。恁拢唔知影，其实花足脆弱的呢。就亲像我同款，虽然我的外表看起来作风大胆，啊，不过煞常常为着爱，无顾一切，我家己受伤。你敢有为着我受伤过？我今晚就是伫受伤的边缘。安怎讲？你甲我讲，你用上紧的速度离婚，我相信你啊，对你有期待。啊，毋过你看起来煞亲像无要无紧，这个代志就准拄煞。我因为相信你，所以受伤啊。我惊你会甲张宏杰同款，有嘴无心。我甲伊无共，我当咧处理啊。啊，毋过你讲上紧的速度，煞无改变任何的代志啊。迄是因为妍希一直毋肯放手，因为伊心里讲我甲伊已经不感情啊，一直对我孤孤伫。其实我这段婚姻对我来讲，就像一个人啊共款。我关在内底，我嘛足痛苦的。要离婚的方法有遮尔多，凭你张正浩的聪明才智，你哪有可能想无办法离婚呢？除非你对恁某还有感情，所以你无法度心肝掠瘫坏。假使你是这种优柔寡断的查甫人，我嘛无想要爱。我即摆跟你想办法要甲伊离婚啊啦。也毋过伊即摆精神状况足无稳定的，我准备要送伊去疗养院啊。然后咧，你要等伊病压起来的时阵，才要申请离婚协调，互这件代志继续拖落去是无？这就是你对我的心意，这就是你要互我的承诺。敢若讲我是一个医生，你总免叫我甲逼甲搁较少吧？我是惊这件代志到时愈歹控制啦。刚刚你就无想过，除了医生治病以外，其他办法？什么办法？心病需要心药医，无的确，我就是恁太太王妍希的药啊。袂用的啦，我是惊妍希看到你会搁较少尔。我之前捌跟你讲过啊，你跟我前某生啊一模一样。那安尼搁较好啊，互我以毒攻毒，变伊清醒，互伊面对现实。你是搁咧考虑啥？你是毋惊我若帮你离婚了后，会跳拍你讲的白菜，还佫有你的计划？
讲起来，你甲蒋宏有啥无共款？你拢是咧欺骗我的感情啊！我无欺骗你啦，我是惊妍希若拄着你，伊会变甲搁较少，这件代志就真正做歹收煞的啦。我看袂到你的真心，你以后莫去虚情假意，摕回来送我。好啦，我会考虑安排给咱妍希见面。但不过你根本就唔知影，伊有偌挽回我真某，我是惊你到时会受到伤害啦。王妍希甲对恁真某挽回，拢转移来我的身上，那安尼你长正好，是毋是嘛？甲你对恁真某的爱转来我的身上，才会对我遮尔好，遮尔介意我？当然不是，我警告你哦，我可可无要做任何人的替代品。在我的心目中，你是独一无二的。我即摆想要爱，上想要征服的人就是你，这你相信我。离婚的代志我今仔日就处理，我无想要搁你等落。想知影后一摆你是毋是阁有新的借口啊？那无你讲，你爱我安怎做，我绝对做会到。我爱你阴暗，就带我去甲王妍希谈判。叫我约着啊吼！你根本就无想要离婚嘛？讲这种是咧骗我。你是较冷静的人，我无想要你甲伊见面，我是为着要搁保护你。我来保证，我今仔永远来处理离婚的代志。若无，我来送去疗养院，互伊知影我这世人无可能搁甲伊做人啊无。好啊，那你甲恁兜的锁匙互我。我无想要你甲王妍希伫咧厝内底恩恩爱爱，煞互我一下慢慢等，然后你骗甲玲珑西。煞煞去啊！感情的代志本来就袂用勉强，拢怪我家己。孙党也明明确实遐尼济有能力、有成就的查甫人互我，是我家己坏。我家己要伫遮戆戆问别人互我爱，真正有讲过。你随时想要去拢会用的，我对你无任何隐瞒。若是我把锁匙收起来，就表示我相信你。假使你若是搁骗我，我袂给你任何的机会。我接受你的考验，表示我对你的真心。平安，我等你的电话，等你甲王妍希谈判的结果。即马就差一步，我就会当掠着可可的心啊！我就会当得到可可熟悉所有的人脉，伊背后的资金绝对超过我所想的。我用这支锁匙来达成我人生上大的成就。